是在地新闻，为着防疫，大家抢买酒精，连带的各种内底酒精的干仔嘛卖甲强强滚。台北后火车头卖干仔的头家讲，即摆只要货一个到位，随着方买了咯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即个干仔的材质，若选唔对是气倒害，恐惊酒精的变质，甚至产生危害。讲即个1号、3号、甲6号，拢爱避免。 货架啊顶拢空空，酒精有够好卖，连塑胶管啊嘛真好卖。头家唔惊无用，就惊讲无货通卖，因为若摆起拢红卖了了。1.5到2倍左右啦，这是盛况大概17年前 SARS 那段时间嘛。大家收钱买，不过你敢知讲，你买塑胶管啊会使滴酒精无？大部分的塑胶干啊、塑胶管啊，拢有变成码，敢若2号到5号才会使用。5号聚丙烯的话。 它算是比较耐高温。1号是一般的塑胶干仔，较薄，若滴酒精会扬起。4号的成分较安全，不过气密度无够，较软。若真正买无2号到5号，勉强会使摕来用。3号 PVC 的干仔成分中塑化剂量较济，酒精较扬出这个塑化剂。6号是俗称的玻璃拢，较会产生毒性。7号是阿古利的材质，若滴酒精会扬起。PVC 的瓶子来装。 容易让这个塑化剂把它溶出来，倒出来喷洒，搞不好你环境中容易有一些塑化剂残留。医生讲，要分装酒精，上好用玻璃干仔。若是用塑胶干仔，伫分装进前爱看详细，才袂消毒无成，电脑喷出一寡有毒素的物件。